国的这种巧克力，就巧克力纯的巧克力，对，纯的，对，纯的巧克力，不是带可可脂。哟，它已经软了。那没关系，那就也可以不用切它了。因为我们的饭还温着。但千万不能非常烫的时候。就是说，你要是有点微微凉透的时候。不是凉透，是要有温度，就是有温度才能把它给化了。这个巧克力还真是够纯的。这样一说到巧克力，好像很多人会想到它一些负面的一些报道，因为它含糖量比较高什么之类的。实际上呢，国外指的那个巧克力呢，它指的可可脂的含量至少是70%以上的。而巧克力呢，对人体是有一定的好处的。你比如说这个，当然你说的这个是纯的可可，纯的巧克力，不是说带可可脂。对，不是说含糖很高的，或者是带可可脂特别多的。对对对。这种纯的巧克力呢，还有非常重要的一种物质，就是多酚类的物质。它是一种非常强的抗氧化剂。它对人体的心血管系统是有非常好的作用的。它可以降低人体的血液当中的一些胆固醇，降低呢防止脂肪在血管壁上的一个聚集。所以说呢，对于心血管病人来讲，适当的吃点这种纯的巧克力对身体是蛮有好处的。所以说吃巧克力尽量选择这种纯的。对，它的多酚类物质作用于心血管的这种作用呢，和红酒还有绿茶对人体的作用是一样的。那这边呢，我们的陶老师啊，把这个巧克力呢给它捣碎，而且呢是拌进了我们刚才这个杂粮饭里面去。因为杂粮粉有点微微的，巧克力跟温度会有很大的关系。对，如果我很烫的话，搁进来它油水分离，就不好吃了，口感不好。你看它现在也化了。我在想说这一道是怎么创意的？之前怎么会突然间想到？是一个无心插柳柳成荫吗？就比如说你在吃杂粮饭的时候，饭后来点甜点，然后一起嚼，没想到出来一种很新奇特的。不是，有一天我就是很得意的说，我20年前就告诉人家杂粮饭多好多好，别人都说那很难吃，我说我做了请你吃。那天正好我们福能社要开会，我就做了杂粮饭，就端下来。那我是办公室在3楼，我的工厂在2楼，就下去就交代事儿。就那么一搁交代，这他们正在做巧克力，所以有很多的巧克力已经化好了，然后很多 nuts， 我就跟他咪咪说，我就把它倒进来了，我也不知道，也不知道怎么就给他。就是你当时得到了一个上帝的指引，那一刻就让这个杂粮和这个巧克力在一块碰撞，灵感一下。没有，我就这么一搁，然后就把这葡萄干啊，什么蔓越莓啊，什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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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各种瓜子儿，什么什么就通通搁里头了。搁里头，我就拿了个蛋糕膜，拿一个这个叫做保鲜膜，我就把它压进去。那扣出来，它就是一个心形的蛋糕。然后我就拿巧克力啊，加了一点牛奶，就把它拌成巧克力的这个奶油了，然后就把它抹上。抹上了之后呢，我就把像蛋糕，像蛋糕，人家旁边不是有很多装饰用的那个什么什么水果，我就把它给它搁了，我就搁去，我就带去个吃中饭嘛，都是我就搁那儿，就一会儿人说到处在找，说找什么，但他讲的是不好听，他说。找那黑黑的像猪血糕的那个蛋糕呢？就是说，他误以为那是猪血糕，就是黑黑的。他就这么说，他这么说。其实，但他喜欢那个味道。你一说是猪血糕，那味儿全没了嘛，就感觉是感觉完全不对了。于是你给他换了个名字，叫做杂粮巧克力球，听起来就不一样了。你既然能够做蛋糕，我今天如果说外头是有一些木须芽或者什么东西，我这么一沾。就是说你外围你可以随便的选择蘸东西，比如说蘸蔬菜也行。今天因为你巧克力用完了，如果还有巧克力的话，我们隔水融化，就把这个球啊搁里头粘一下，它就有一个软壳，它在软的时候我们在这里转一下就变成巧克力糖。但是那个就因为就是软东西，你时间不能放久，就是今天我们就吃完饺子再吃个这个糖，就让你多吃了点杂粮甜品的原因。这个真的够甜蜜也够创意的。但今天您用的这个呢，是这是您之前准备好的这个杏仁了。杏仁，但是当你什么都可以混合的也好，只要是坚果类的就是坚果类的就好的。对我看唐琪老师在书中也提到，这种香香脆脆的坚果呢，不光是口感上好吃，而且对身体也非常有好处。你像美国的这个《时代》杂志，2015年也把这个坚果类呢是评为10大健康食品。没错，说起坚果，现在又用坚果了，这是花生酱。这花生酱，但是方便，但最好是建议你把所有的坚果打在一块儿，会更好。对，这里头我就不太赞成用花生，我不太用花生，它的脂肪含量会比较高一点。就是它的这个油脂好像比较高，比较
不是那么好啊。那你这样你会不会团个球搁这儿？我觉得有时候吃杏仁会有一种，你要吃大颗的，你咬起来那种它敦厚，它比腰果和开心果都要敦厚。对，来尝一尝，尝一尝。我觉得咱可以就是选择多种蘸法，如果加蔬菜的话更清凉。对，这外面加蔬菜是可以加。